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街景的部分，事实上 Google 也有一个专属网站在帮你做介绍哈，你可以看到进到它的网站之后呢，在这边你可以从这边下来，有没有？比如说你想要看那个别的国家公园的，点进去它就有这个国家公园相关的一些那个街景，不会秀直接秀给你看。慢慢的，其实 Google 地图这些东西它一直建立进来之后，你会发现说，哎，这个世界上真的很多地方你虽然没有直接去到那个地理位置，可是实际上你就可以透过跟它有互动方式直接去做浏览。那么这个是探索的部分哈，探索的部分。那么它后面还有这个幕后花絮，还有幕后花絮，你可以去看看说，哎，它里面到底有怎么去做的，好，怎么去做的哈。很显然现在网络速度还是真的比较慢一点的哈。那所以这两个就给各位看一下。那刚刚同学有提到这个，事实上我们虽然现在已经过了台风季节，不过今天可能如果你有关注一下的话，有发现菲律宾有一个台风嘛，对不对？已经两进两出了嘛，所以现在的危害比较多。那这个东西，这个是台湾的，有一个叫防灾地图，哦，防灾地图，所有跟台风有关的，或者是地震啊，或者是其他有关的，它会像这样把它放在这边。你看马尼拉在这里有没有？虽然离我们很远呐，可是呢，可能暂时不会影响到，但是会影响到别人的。这边你也看得到，好，也看得到哈。所以你可以从这里可以看到它过预设的这个路径啊，有点像气象局的。可是呢，它上面会，如果说比如说有一些跟我们比较有关的，好，它会把这些相关资讯列在这，而且你看有不同的图层。什么叫不同的图层？你可以打开来看一下，包括什么台风的状态，对不对？灾难的事情，甚至有没有海啸，有没有？其实现在的地图真的叫做 GIS， 地理资讯。以前要做这一块比较难，那现在就是大家的资讯都一层一层的，一层一层的。你需要什么资讯，就把它叠上来，叠上来，叠上来。等于说我的地理是一个什么地图，那我可以把所有的资讯就呈现在上面。比如说像我们，前一段时间高雄不是有气爆吗？气爆的话，是不是就很多那个大家一开始都很乱嘛，什么资讯都没有啊？那就有人把它整理成一个地图，让你比较清楚知道说哪些点的大概的情形怎么样。好，所以等一下我们给各位看另外的哈，所以这个地方你可以参考一下。那下面这个呢，这个有机会你再看一下就好了。那么 Google 地球 Google 地图除了可以看地球以外，还可以看哪里？这里也可以看呢，你都没有给人家看过在哪里哈？我们看一下哈，在这边，这是地球，对不对？你在上面，哎，哇，这里又看不到，点下去。跟各位讲一下，这里还有导览模式，你可以看一下，这个是倾斜的，有没有？这个你有没有用过这样？这个部分有个好处就是，如果你在看地表的时候，好，地图其实这一块实际上就是模拟 Google 地球的。好，我们 Google 地球，那有个倾斜角度，我们再看会比较容易，有没有？有时候我想要看一个那个俯瞰的那种感觉的，你可以点一下，点一下，它那个倾斜角度会不一样。总共我记得是有两种倾斜角度，哦，两种倾斜角度。那，哎 ，Google 地球又它的那个探索的那个又不见了，糟糕，这边看不到，我待会找看看有没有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就先把画面还给各位。我们待会呢，大致上 Google 地图的部分，我想这样讲过之后，可能各位就比较有印象。等一下我们来看几个比较不一样的这种地图的应用。那最后呢，再来看我们那个 Google 地球。